你知道高雄人物有火锅一条街吗？短短900公尺的街道上，竟然有10家火锅店。台湾人到底有多爱吃火锅啊？根据统计，台湾人一年可以吃掉3亿份火锅，年产值上看新台币400亿元。还有媒体进行调查，台湾有超过85%的受访者表示自己每个月都会吃火锅，而全台连锁加盟餐饮品牌中，更有50%是火锅店。台湾人爱吃火锅程度啊，可以说是世界第一。台湾人对火锅热爱到底是怎么发生的呢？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火锅的演化史吧。Hello， 各位foodie，我是 Liz。在开始聊台湾的火锅之前，你有没有想过火锅这种食物是怎么来的呢？根据维基百科，最早的火锅起源可能是在中国的商周，当时有一种专门用在祭祀庆典的容器是鼎，把牛肉、羊肉等等食材放到鼎中，然后在底部生火把食物煮熟，再切小块分食，就是最早的火锅雏形。而我们现在常吃的刷刷锅也早在秦汉时期就出现了，马王堆汉墓遗册中就有啄鸡、啄豚等文字记载，把鸡肉、猪肉放在沸水中稍微煮一下的动作就叫做啄，据说是我们现在涮肉的起源哦。回到现代的台湾，火锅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又占有什么重要的地位呢？要说到从来没有离开过流行的餐饮业之王啊，那绝对非火锅莫属了。台湾很熟悉的火锅类型跟口味非常多元，就跟我们的个性一样，海派喜欢尝鲜。我们先盘点一下目前台湾的火锅市场，大概分为个人锅、吃到饱还有单点式三个形态，其中以个人锅的店家数量最多，变化也最大，价格带也非常广，从一个便当的价格到数千元都有。而在口味部分呢，就真的足饭不及备载了，从烧酒鸡、羊肉炉、姜母鸭、温体牛肉锅，到沙茶火锅、酸菜白肉锅、石头火锅、麻辣锅、鸳鸯锅、日式涮涮锅等等等等哦。还有近年来各种特色口味，像是臭臭锅、牛奶锅、起司锅、泡菜锅、部队锅、寿喜烧等等，口味不断吹陈出新，什么都不奇怪啊。天哪，各种锅物已经数不清了，为什么台湾人这么懂吃火锅呢？我们在之前的影片曾经讨论过，因为台湾天气很炎热，所以芒果冰和手摇饮大受欢迎。但在没有冷气的年代，炎热天气其实不适合吃火锅。早期的台湾人并没有吃火锅的习惯，而火锅这种饮食文化确实是外来者。那么火锅又是怎么来到台湾的呢？要谈到台湾最早期的火锅，应该要追溯到19世纪末、20世纪初的日治时期。当时最受台湾知识阶层欢迎的锅物是厨烧 （sukiyaki）， 就是寿喜烧的前身啊，是一种牛肉锅，在明治时期流行于日本的知识阶层。当时吃牛肉对于日本精英而言，等同于接近西方的文明进步。这个观念呢，也影响了台湾的许多知识阶层。许多台湾精英借由品尝有牛肉的厨烧，来想象自己跟日本和西方的文明接轨。其实台湾人原本不太吃牛肉的，这是因为清领时期闽汉越人带来适合水田耕作的水牛后，清廷为了确保农耕畜力，颁布禁令，禁止人民私自屠牛，牛肉就有很长一段时间几乎消失在传统台湾社会的餐桌上。但你想，我们现在吃很多牛肉啊，火锅甚至以牛肉片作为主力，那这就要说到另一个在台湾发展的关键火锅，也就是沙茶牛肉锅了。二次战后，国民政府带来中国大江南北的饮食，其中潮汕人带来的沙茶菜肴对于台湾的牛肉消费有重大的影响。潮汕人在广东原乡地区已经发展出沙茶炒牛肉、沙茶牛肉炉的饮食习惯。来到台湾之初，潮汕人开饮食店大多是贩售沙茶炒牛肉，累积一些资本后，营业形态就改为以汕头沙茶牛肉炉为主，以扁鱼、猪骨、鸡骨作为高汤，搭配新鲜的牛肉片和手工炒制的沙茶酱，大家围坐在一起吃火锅，适合工商团体聚会联谊。食材方面也可以增加肉类、鱼丸、鱼饺和青菜等等配料。原本不吃牛肉的人，在大家鼓励跟怂恿之下呢，也开始试着吃牛肉。于是沙茶牛肉锅在推动台湾牛肉消费上扮演了关键的角色。潮汕人开的沙茶牛肉锅也遍地开花，一直到80年代都很流行。其实沙茶牛肉锅对于台湾还有一个重要的影响是火锅配料。我们如今常吃的鱼饺啊、鱼丸、鱼板、花枝丸等等，其实和潮汕人擅长把水产加工成姜类、饺类、丸类有关。战后初期，以上加工品啊，大多是属于小规模生产，
到了1970年代左右，由于火锅市场成熟以及冷冻器具普及，以制作冷冻加工品著名的桂冠食品公司就扩大生产规模，行销广告打下去，台湾人吃火锅从此以后就离不开这些从水里来的饺子啊、丸子了。那让我们倒带一下，还有一种台湾人喜欢的火锅没讲到，就是羊肉卤。哎，等等，比起牛肉，其实台湾人更不吃羊肉。哎，很多人害怕羊肉的一股腥膻味。不过呢，羊肉性热一向被视为滋补的食物代表。台湾最资深的羊肉美食应该是高雄冈山的羊肉卤了。冈山的羊肉店约莫在1946年以后开始有人经营，而冈山羊肉标榜带皮烹煮，红烧带皮羊肉汤发展出现在以羊肉、羊骨为汤底的羊肉卤，沾酱呢也是以冈山当地特产的豆瓣酱来调制。不过，台湾还有另一个地方的羊肉卤很有名，就是彰化的西湖。和冈山的带皮羊肉块不同，是切片羊肉，在1970年代到1990年代大受欢迎，和冈山羊肉互别苗头。台湾还有一种火锅很受欢迎，就是酸菜白肉锅，是在1970年代初期，因为电视剧《长白山上》开始流行。当时在台北最有名的是台电丽境酸菜白肉火锅，是1960年代担任台电总经理的孙运璇前行政院长，因为思念在哈尔滨求学时爱吃的酸菜白肉锅，干脆就在台电的员工餐厅来卖这一味而建立起来的。在台北呢，已经有60多年的历史了。天然发酵酸白菜，配上冻豆腐、白肉、粉条、炸丸子，沾上传统的老七样沾酱，拥有一批死忠的老客人。同样是在70年代，石头火锅也开始流行喽，而且是从韩国来的。没想到吧？传说啊，这一位是台北曾经的老字号餐厅汉城韩国烤肉引进的，特色是使用保温性佳、能够吸收汤汁精华、适合久煮慢熬的黑色石锅。会先用麻油把洋葱、大蒜等食材爆炒过后，再加进高汤与白菜、香菇一起烹煮。那个时候最热门的店啊，就是创立于1968年的可丽雅石头火锅系列，后来也发展出自助式吃到饱的石头火锅。到了80年代，流行的呢就是自助火锅跟个人刷刷锅，还有姜母鸭啦。位于台北的曾德自助火锅号称是自助火锅的创始店，当时自助火锅成林立的盛况啊，不输现在的手摇饮风潮。而姜母鸭可能源自于泉州的盐鸭。1980年代，台湾业者加上米酒、麻油、中药配方，成为坊间姜母鸭的原型。冬天吃姜母鸭进补也因此流行起来。而原本在日本的刷刷锅、小布小补，到了台湾变成价格更为平易、吃法也更多元的火锅。那个时候流行到所有百货公司的美食街都有小火锅呢。至于现在经常位于火锅排行榜前3名的麻辣火锅，也是在1980年代出现，到90年代大放异彩。传说是蒋介石的御厨四川人蒋禄宁，1979年在恩和路跟通化街的巷子里创立台湾第一间麻辣火锅宁记，带起麻辣火锅的风潮，后来还盖过原本是主流的沙茶火锅呢。如今台湾的麻辣火锅店也成为各国观光客来台湾指名品尝的饮食。现在几乎每一个乡镇街头巷口都能看见的平价火锅品牌三妈臭臭锅、前都日式刷刷锅，则是在1997和1998年开幕的。三妈臭臭锅主打美国百元油炸，前都日式刷刷锅也走平价路线，就像巷口超商，随时想吃都可以。那也见证了民国88年的时候小火锅市场的景气起飞。如今在台湾各地，所有曾经流行的火锅都依旧还在流行，而且每一种火锅都有自己的死忠拥护者。今年秋冬，你想吃哪一种或者哪些种火锅呢？但是火锅的多元化并不能完全解释火锅为什么这么受欢迎，业者为什么愿意不断开店，消费者又为什么愿意消费，到底有什么关键原因让火锅店能够在台湾如此流行？关于这个问题，我找到几个有趣的见解哦。首先，火锅流行和科技发展息息相关。台湾人早期通常在比较寒冷的冬季吃锅取暖，但大约在1980年代前后，吃火锅这件事就没有季节分别了，一年四季都可以吃。因为当时有四大金刚家电器具开始普及，这四大金刚呢，就是冰箱、切肉机、瓦斯炉和冷气。冰箱可以冷藏或冷冻肉，切肉机可以精准切出厚薄相同的肉片，瓦斯炉煮火锅不需要使用炭火，
可以紧闭门窗，冷气开放，从此呢吃火锅再也不受季节影响。再来，从业者的角度来说，火锅店是开设门槛最低的餐厅类型。许多人都有个餐厅梦，但要开一家餐厅并不容易。除了一般商店会遇到的各种问题，还有一个很大的门槛，烹饪技术。但是火锅店的烹饪门槛几乎等于零，就算是完全不会做菜的人，只要把烹煮的设备设置好，食材准备好，就可以开店。尤其火锅业者食材成本大约占30%到40%，如果业者仅拥有一两家火锅店，在食材部分花费是比较高，但如果是连锁业者拥有10家、20家分店，就可以让食材成本大幅下降，也可以取得较新鲜的食材。这可能也是各品牌火锅店一家接着一家开不停的原因。至于台湾人为什么会这么爱吃火锅呢？这个问题在社群上曾经有热烈的讨论，有网友认为吃火锅是台湾人的民族性，一来能吃到蔬菜，二来料理方法简单又适合聚餐，自然受到消费者的喜爱。那产业专家的看法呢，也和网友们的讨论很相近。商业发展研究院的院长王建斌就分析指出，火锅店的受众非常广泛，包括同学啊、同事啊、银发族各个年龄层。当人们希望聚会加深感情的时候，通常都会选择享受火锅，这是一种台湾人特有的喜好，可以同时享受到多种食材，又可以同时满足不同人的食材偏好，还可以吃到很多肉品和海鲜。那我很喜欢的饮食作家庄祖仪也提供了一个有趣的看法，他在《其实大家都想做菜》这本书的自序里面呢，他说火锅店和烧烤店的生意特别好，代表其实大家内心深处是很想做菜的。那跟人类从180万年前开始用火把生食煮成熟食有关，是一种人性。不会做菜的你是不是也很懂得怎么煮火锅呢？聊了这么多火锅的历史，在影片的最后，我想跟大家分享几家我喜欢吃的火锅店。那讲到酸菜白肉锅呢，在台北我唯一指定围炉酸菜白肉锅，而麻辣火锅呢，我会喜欢吃史大华或是鼎旺。至于沙茶牛肉锅，我觉得高雄的汕头全城沙茶火锅超赞。最后想问问各位foodie，你是不是不分四季都喜欢吃火锅呢？你的火锅生活是天气变冷就想要吃火锅，秋冬才是火锅的王道，还是说夏天就算很热也爱吃火锅，开冷气就好了？还是说火锅很健康，涮肉片跟青菜每天都可以吃？还是说其他？欢迎留言跟我分享咯。以上就是关于台湾火锅文化的分享，希望你喜欢。记得订阅栗子的美食家自学之路，按赞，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更多精彩的美食分享与分析。我们就下次见咯，拜拜。